这两天有一个事情比较引人注意，南京有一家人，五口人一起出去旅游，结果三个老年人死在深圳，被藏在冰柜里，女儿跳楼，只剩一个小姑娘。关键是有关这事件的报道的标题很多带着这样一个小尾巴，家属称四人皆信教。我们今天就分析一下耶稣是否应该背这个黑锅。先说一下事件的简单情况。南京有一个老钱家，18年7月，女人钱姐带着钱爸、钱妈、女儿小来以及大伯母四口人外出旅游，儿子钱弟与这些人长期失联。到19年5月，终于知道信儿了，三个老人死在了深圳，冻在冰柜里。啊，钱姐在河南商丘的一个酒店跳楼，就剩下一个外甥女小兰还活着。这是一个很令人伤痛的家庭悲剧。这个事件之所以引人关注，可能有三个因素：一是这个事情涉及到四口人的死亡比较惨烈；二是涉及到儿女之间的争端、父母的赡养，这是所有家庭中都会遇到的问题，可能程度深浅不一样，但家家户户都难免。三是由于相关当事人已经不在了，而家属又可能因为各种原因对真相有所保留，所以从外界看起来，这个事情是有很多疑团的。警方已经排除了刑事案件的可能性，所以一般来说应该没有犯罪的因素参与其中。有些网友认为这个事情可能和卷入传销有关，有些网友认为可能和信教有关。新闻里没有具体说明这四个死者到底信什么教，但是从汉语的习惯用法来说，信佛教通常会说信佛，信佛教不会说信教。信道教通常会说信某个具体的大仙儿，信道教也不会说信教。信教这个词通常是特指信基督教的。我们看这个文章标题，天津教案，虽然民间有佛教、道教、神道教、拜火教，但是这里的教很明显就是特指基督教。再看一下这个杀害传教士，他不说杀害传基督教士，也不说杀害传道教士、传佛教士，因为这个译法是约定俗成的，说教就是指洋教、基督教。经理说家属称四人皆信教，这个教应该多半指的就是基督教。问题是耶稣应该背这个黑锅吗？我个人认为是不应该的哈。耶稣教导我们要彼此相爱，要孝顺老人，做事情不能走极端。约翰福音第13章34节到35节，我赐给你们一条新命令，乃是叫你们彼此相爱。我怎样爱你们，你们也要怎样相爱。你们若有彼此相爱的心，众人因此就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了。出埃及记，第20章第12节，当孝敬父母，使你的日子在你耶和华神的土地上得以长久。罗马书12章13节，不要看自己过于所当的，要照着神所分给个人信心的大小，看自己合乎中道。啊，耶稣教导我们彼此相爱，没有直接血缘关系的弟兄姊妹都要相爱，何况是亲姐亲弟呢？这家的悲剧很显然，就是家里没什么钱，老人又有病看不起，然后姐姐离婚，弟弟退伍兵开超市，没什么钱，因为老人的就医赡养、财产继承的问题产生了矛盾，清官难断家务事。但是从基督徒的角度来说，这个姐姐如果懂得彼此相爱的道理，是不应该跟弟弟争这个争那个，而且把自己的父母和大伯母都照看死了，死后不办理丧事，冻在冰柜里，这也很难说是尽了孝道。与弟弟大打出手，带着父母负气出走，把父母和大伯母搞死在外面，最后一拍屁股走人，甚至还想拉着青春年少的女儿一起跳楼自杀，这也很难说是合乎中道的。他不管信不信耶稣，很显然没有遵守耶稣的教诲。钱爸、钱妈，包括那个大伯母，也都有类似的问题。如果他们也是自称信耶稣的，同样显然也没有遵守耶稣的道。基督徒的人生虽有硝烟，却靠主常常得胜。不仅能在逆境中谦卑满怀感恩，也能在逆境中英勇敢于面对，因为相信若不是上帝赐予机会，一切都是徒劳。即便人生有挫折，我们也无需焦虑，无需竞争，不必担心得失多少，因为上帝量给我们的是最适合的。